嗨，你好，欢迎你过收看大船539版路参考分享，多买彩券做公益。每期咱就提供一寡版路啦，甲货位，互各位来买菜关心啦，来做参考。你若讲袂歹，你就是订阅，是赞。咱即摆咧提供本期的版路甲货位，互各位来做参考。多谢你的收看，谢谢。嗨，你好，欢迎来收看大船539。咱就要提供10月初三拜二，10月初三拜二，咱第几篇第几篇咧提供三组四组尾数，本来要提供三组啦，伊看到两尾数对碰拢会对四组啦，互各位做参考。你看伊走势是安怎，小注意一下咱提供你参考看卖。首先呢，咱有一招有这2727来开第三期才一届，而且第三期咱2届，咱3届、4届，连准4道，即届第5届，你参考看卖，我提供互你参考看卖来，这个27若开第三期咱来看第一版。下三期123，伊来开一个2尾，这开2有无？这第一版咱即摆看第2版。第2版而且伊27开第三期，123来咱讲2尾对无？但是即摆开始，伊第一版是敢若开一个2尾啦。我才看第2版2尾碰9尾就对啊。即款物件你有哪些袂准伤久，就是安尼，你来看2尾碰9尾，对第2版安尼即摆看第3版，而且有共款，咱来看下三期，123 2尾是开02平碰9尾，9尾0919，你看，小注意，安尼着3号咧，甲2尾9尾着3号，这是伫第3版咱过来看第4版，共款，123伊原来佫开2尾，伊原来去后壁碰39碰9尾，这个2尾碰9尾连准3届，这值得咱小注意者，所以咱今日这27共款来开第三期，123提供你注意的尾数，就是这2尾甲这9尾。虽然讲准4届尔，毋过咱来参考看卖，若有开伊可能开啥物位？来2尾，1、2、3、2，控2，佫倒来1、2。虽然4届你无看2所以咱就参考看卖伊就先来讲，就是这个控2、1、2、3、2，你来顺看卖，就安尼尔。原本准讲若开到9尾，来你看，9尾先才开9，控9、9、39，等于讲控9、19、39安就是而且原本若开就是控9、19、39，你来参考卖2尾碰9尾，然后可能开就是安尼，2尾碰9尾，控2、1、2、3、2，控9、19、39，你参考看卖，这是下套啦。咱来看另外一套，嘛是安尼，你来看啦。咱即马来看这个，先来看这个意思。咱先来看意思。这个
一次若开头机，才准一届，准两届，才准三届，才第三届哈，才四届。一次开头机啊，球较少。即摆连准，即摆5届成功，我算者啊，好来。一次若开个第一期啊，伊下1期、2期、3期、下5期会开4尾啊，最近咧4尾做啊开啊，啊开3期了，搁开2期啦，啊一直开袂顺啊，开到你有当时毋敢用。那一次搁开1、2、3、4、5，哟，伊搁开4尾，两届，即摆搁看，一次开头期1、2、3、4、5来控数。一次开头机1、2、3、4、5来二次。一次啊开头机啊，下5期啊，会来开4尾，啊，即连准4届，即届第5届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下5期，下5期4尾，4尾小注意。咱即摆过来看另外一套，看另外一套。伊即套啊，你若为即个17啊，咱倒爱4位对无？来，咱来看17啊。17啊，若开第4期才一届；17啊，开第4期才第2届；17啊，开第4期才第3届。准几届？准4届。17啊，开第3期，第4期啦，第4期啊，来，17啊，开第4期啊，你注意啊吼，1、2、3、4，咱爱注意2个尾数，一个呢就是4尾，一个是6尾。咱倒讲一次啊，若开头机啊，伊下1、2、下5期是开4尾，啊，即只嘛是共阮开4尾。但是，伊即个4尾啊，伊会带动6尾，你来看啊，1、2、3是来4尾碰6尾，安尼做一届，你落啊嘛吼，咱看第2届，伊只要开第4期，1、2、3是来6尾控6、4尾3次，有2拢开无？来，咱搁看第3届，伊只要开只。4尾开1次，6尾开26，有2个拢开无？拢对碰。第3届、第4届，咱来看下，共款，1、2、3、4了，4尾开2次，6尾呢开26，搁减3度，安尼开3副。所以你要小心者，咱本来是爱讲一次啊，若开第1期啊，下5期啊开4尾，但是你若为17来看起呢，伊4尾歹开，会带动6尾。带动6尾小注意者。这点本来你讲介绍一个4尾啦，变到我搁看讲，会带动6尾。这4尾啊，咱为17来看起，4尾控数3次、1次、2次，都拢有啊呐。若为这个1次来看是3次较大部分，3次2届，啊，这一届控数，这一届伊无1次，咱以1次来看好啦，伊无1次啊，控数2次、3次，除非讲你有了1次啊，你来参看嘛啊。6尾方面呢，伊若会开啊，咱这4届啊，16、06、26，哎呀，第4届叫啥？第4届搁较食力，是26、36总来，等于26开2届啊，26开2届，26开2届。来，最近拢开较少副啦，较细副，咱就提供你06、16、26，
第3只6个，你也做参考哈。这是4尾甲6尾，以上尾数提供大家，多谢你的收看，谢谢。